治疗咳嗽4要素。家长朋友，大家好，我谭大夫啊。孩子咳嗽啊，最近可以说是非常顽固。那么实际上咳嗽难不难治啊？关键是我们如何辨证用药。今天我就和我们家长来分享一下咳嗽的4个要素。这4个要素呢，就是宣、散、敛、降。那么孩子如何把这4个要素用好啊？就是它的代表药有哪些啊？我给我们家长来分享一下。就是咳嗽，你有些孩子啊，这个虽然感冒好了，一直咳啊，好不透，那怎么去处理呢？啊，今天我们来就分享一下。这个宣呢，就是宣发。你咳嗽一般是有这个寒邪受寒了啊，或者是咱们说的这个病毒细菌啊，这个感染之后啊，这个导致我们身体发热，出现这个里寒啊一种表现啊。那这个时候呢，毛孔就会关闭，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用宣发的啊，就是让病毒细菌怎么来还怎么出去啊，所以要用宣。这个宣呢，一般最常用到的就是麻黄，那还有苏叶、荆芥啊这些。你看降为什么呀？你咳，这个我们说这个气机上逆啊，才会出现咳嗽，所以要把这个气机呢往下降，所以要降气。降气我们常用的就是杏仁和半夏，这个杏仁，也就是我们吃的那个杏子的仁儿需要炒一下，我们常用的就是炒杏仁儿，降气啊，这个咳嗽呢也会在好转啊。还有就是散啊，要把这个邪气的往外发散。这个散呢，就是我们常用的就是这个细辛啊，细辛，很多这个包括大夫啊不擅长使用这味药。这细辛实际上它是非常好的，特别是对于这个末端气管的下端或者是毛细支气管这部分有痰，它排不出来，我们就要用到细辛啊。细辛它非常细它的形状像一个伞这个根须特别的细就是它能到达这个很细的这个气管的这个里边包括这个毛细血管它可以加速我们身体的这个垃圾的排泄痰液的排泄。那第4个就是敛呢，就是要用到五味子你看五味子呢是有这个酸收的这个作用，你发散的太过也不行适当给它收一收另外呢，五味子也补五脏使孩子的阴阳脏腑气血功能平衡那另外仅用这4味药就行了吗？肯定不行我们要根据孩子的症状给孩子这个做加减你比如说孩子咳嗽的时候必须要用到这个甘草这味药。甘草呢，它是调中的这个作用咳嗽严重的时候可以用到10克甚至20克这个要根据孩子的具体情况。另外呢，甘草呢，从现代医学上来讲，它能够这个缓解我们身体的这个应激反应也就是降低我们人体的炎症反应这是第1个。那第2个就是咳嗽化热的时候孩子有这个黄痰黄鼻涕，你这个时候你要适当加一点黄芩和石膏在我讲的这4味药当中你再去加上这个黄芩和石膏它没有错就是你已经化热了你除了这个宣降散敛之外你还要加一点清内热的药把里热给它清出去第3呢，就是咳嗽的时候如果大便不通，咽喉疼痛这个时候可以加一点射干加一点射干。你喉咙痛嘛，射干它有降痰浊、通便、清热解毒特别是咳嗽的时候有痰鸣音痰在喉咙里边呼呼作响的时候你就要加上射干这味药。但射干这个药呢，它比较苦用量不可过大一般是3到5克就行了。另外呢，就是孩子咳嗽明显的偏寒这个咳嗽有偏寒的时候，加上紫苑。紫苑这个药呢一般是10到20克，这个药呢是虚寒都可以用，而且呢咳嗽如果大便不通的时候加上紫苑这味药还可以通便第5个方面就是孩子如果是你看舌头伸出来之后，舌中间明显的凹陷，中气不足了也要给孩子加上太子参、党参，给孩子补气气不虚了，这个咳嗽才能使这个外邪呢更好的排出来咳嗽这个排邪的能力才会更强
啊。再一个方面就是孩子手脚凉啊，有些孩子你看咳嗽久了，这个气血不足了，手脚都是冰凉的啊，这个时候说明孩子阳虚的比较多啊，这个时候可以加附子和肉桂啊来温化孩子的身体，使手脚暖和，气血畅通，那这样就好得快一些啊。还有就是孩子痰啊，明显有这个痰饮啊，我们就说除了外寒之外，里边的这个痰吐出来的都是泡沫痰啊，特别的清晰啊，特别清晰啊，有时候吐出来都是水这种啊，咳出来的水，这个时候要加上干姜和桂枝啊，干姜桂枝。干姜桂枝呢，它就是来温化中焦的，温化里饮的啊，就是有里饮的话，加上干姜和桂枝，里饮很快就会消除啊。还有肾气不足的孩子，要加上蜂房和这个地黄啊，温阳止咳，温阳止咳。那舌苔有的孩子看起来特别的厚腻啊，那就不能用大枣了啊。有的孩子咳嗽时间久，有的咳嗽2、3个月，那这个时候你要在这个方的辩证基础之上，要加上养肝血的啊。肝血虚你可以加上当归啊、白芍啊。这个白芍是养肝啊，就是用于偏热性的咳嗽。那当归呢，它偏温啊，用于偏寒性的咳嗽。这样我一跟大家分享，大家就明白了。实际上咳嗽难不难治也不难治，关键是如何辩证去用药。你把这个咳嗽的4个要素运用好，那孩子的咳嗽呢，也就是说你不去治症状，而去治根源，那孩子的咳嗽呢，它自然就好了，而且好得很彻底啊。好，我是谭大夫啊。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下方留言，我们下次呢继续和家长来分享孩子的健康问题。好，咱们再见。